当罗辑见到接待室中的那个欧洲面孔的人时，他觉得他身上有些与众不同的地方。后来发现是他穿的西装，不闪烁也不映出图像，像过去时代的衣服一样。这也许是一种庄重的表示。同罗辑握手致意后，来人自我介绍说：“我是舰队联席会议特派员 Ben Jonathan， 您的苏醒就是我奉联席会议的指示安排的。现在我们将一起参加面壁计划的最后一次听证会。啊，我的话您能听懂吗？英语的变化很大。”在听到 Jonathan 说话时，这几天罗辑由现代汉语的变化所产生的对西方文化入侵的担忧消失了。Jonathan 的英语中也夹杂着汉语词汇，如面壁计划就是用汉语说的。这样下去，昔日最通用的英语和使用人数最多的汉语将相互融合，不分彼此，成为一种强大的世界语言。罗辑后来知道，世界上的其他语种也在发生着融合现象。罗辑能够听懂 Jonathan 的话，他想，过去不是梦，过去还是找上门来了。但听到最后一次这几个字儿，他感觉这一切还是有希望能尽快了结。Jonathan 回头看看，好像是在核实门关严了没有。然后他走到墙边，激活了一个操作界面，在上面简单的点了几下后，包括天花板在内的5面墙壁全部消失在了他们显示的全息图像中。这时罗辑发现自己置身于一个会议大厅中，虽然一切都变化很大，墙壁和大圆桌都发出柔光，但这里的设计者显然想努力复制旧时代的风格。从大圆桌、主席台和总体布局体现的怀旧情节中，罗辑立刻就知道这是哪里。现在会场还空荡荡的，只有2个工作人员在会议桌上分发文件。罗辑很惊奇地发现，现在还在用纸质文件。就像 Jonathan 的衣服一样，这应该也是一种庄重的表示。Jonathan 说，现在远程会议已经是惯例，我们以这种方式参加，不影响会议的重要性和严肃性。现在离会议开始还有一段时间，您好像对外界还不太了解，是否需要我简单介绍一下现在世界的基本状况呢？罗辑点点头，当然，谢谢。Jonathan 指着会场说，只能最简略地说一下。先说说国家的情况。欧洲成为一个国家，叫欧洲联合体，简称欧联，包括东欧和西欧，但不包括俄罗斯的欧洲部分。俄罗斯与白俄罗斯合并，国名仍叫俄罗斯联邦。加拿大的法语区和英语区分裂为2个国家，其他地区也有一些变化，但主要的就是这些了。罗辑很吃惊，就这么点变化，都快2个世纪了，我以为世界已经面目全非了。Jonathan 背对着会场，对罗辑重重地点点头。面目全非了，罗辑博士，世界确实已经面目全非了。不是啊，这些变化在我们的时代就已经现出端倪了。但有一点你们预料不到，现在已经没有大国，在国际政治中，所有的国家都衰落了。所有的国家？那谁崛起了？一种国家之外的实体，太空舰队。罗辑想了好长时间，才理解了 Jonathan 这话的含义。你是说，太空舰队独立了？是的，舰队不属于任何国家，他们成为了独立的政治和经济实体。
也像国家一样成为了联合国的成员。目前太阳系有3大舰队：亚洲舰队、欧洲舰队和北美舰队。他们的名称只是说明各舰队的主要起源地，但舰队本身与他们的起源地已经没有任何隶属关系，他们是完全独立的。3大舰队中的每一支都拥有你们时代超级大国的政治和经济实力。我的天哪，罗辑感叹道。但不要误会，地球并非处于军政府的统治下，舰队的领土和主权范围都在太空中，很少干涉地球社会内部事务，这是由联合国宪章规定的。所以现在人类世界分为2个国际，那就是传统的地球国际和新出现的舰队国际。3大舰队组成太阳系舰队，原来的行星防御理事会演变成太阳系舰队联席会议，是太阳系舰队名义上的最高指挥机构。但与联合国的情况一样，它只有协调功能，没有实际权力。其实太阳系舰队本身也是名义上的，人类太空武装力量的实际权力由3大舰队的统帅部掌握。好，参加今天的会议，您知道这些已经差不多了。这次听证会就是由太阳系舰队联席会议召开的，他们是面壁计划的继承者。这时，全息图像中出现一个显示窗口，西恩斯和珊珊惠子的图像出现于其中，他们看上去毫无变化。西恩斯微笑着向罗辑问好，珊珊惠子则面无表情地坐在旁边，对罗辑的致意只是微微颔首作答。西恩斯说：“我也是刚刚苏醒，罗辑博士，很遗憾地得知，在50光年远的那个位置，您诅咒的那颗行星还围绕着那颗恒星在运行。确实是笑话，古代的笑话。”罗辑摆摆手，自嘲地说：“但比起泰勒和雷迪亚兹来，您还是幸运的。看来您是唯一成功的面壁者了。也许您的战略计划真的提升了人类的智力。”西恩斯也露出了罗辑刚才的那种自嘲的笑容，他摇摇头：“没有，真的没有。我现在得知，在我们进入冬眠后，人类思维的研究很快就遇到了不可克服的障碍，因为再深入下去就要涉及大脑思维机制的量子层次。这时同其他学科一样，他们碰到了不可逾越的质子壁垒。我们没有提升人类的智力，如果说真做了什么，那就是增强了一部分人的信心。罗辑进入冬眠时，思想钢印还没有出现，所以他不是太明白西恩斯最后一句话的含义。但他注意到西恩斯这么说时，一直冷若冰霜的珊珊惠子的脸上掠过一丝神秘的笑容，显示窗口消失了。这时罗辑看到会场已经坐满了人，与会者大部分都穿着军装。军装的模式变化并不大，所有与会者的衣服上都没有图像装饰，但他们的领章和肩章都发着光。舰队联席会议的主席仍为轮值，而且是一个文职官员。看着他，罗辑想起了加尔宁，意识到他已经是2个世纪前的古人了。与那无数的淹没于时间长河中的同时代人相比，无论如何，自己都是幸运的。在宣布会议开始后，主席发言：“各位代表，在这次会议上，我们将对本年度第47次联席会议提出的649号提案进行最后表决。该提案
是由北美舰队和欧洲舰队联合提交的。我首先宣读提案内容。在三体危机出现后的第2年，联合国行星防御理事会制定了面壁计划，并取得了各常任理事国的一致通过，于次年开始执行。面壁计划的核心内容是由经过各常任理事国选定和推举的4位面壁者进行完全封闭的个人思考，制定并执行对抗三体世界入侵的战略计划，以避开质子对人类世界无所不在的监视，从而实现战略的隐蔽性。联合国推出了相应的面壁法案，以保证面壁者制定和执行计划的特权。面壁计划至今已经进行了205年，期间有过长达1个多世纪的停顿期。在这期间，计划的领导权由原行星防御理事会移交到现太阳系舰队联席会议。面壁计划的产生有特定的历史背景。当时三体危机刚刚出现，面对这个人类历史上史无前例的毁灭性危机，国际社会陷入了空前的恐惧和绝望中。面壁计划正是在这样的状态下诞生的，它不是理智的选择，而是绝望的挣扎。历史事实证明，面壁计划是一个完全失败的战略计划。毫不夸张地说，它是人类社会作为一个整体有史以来所做出的最幼稚、最愚蠢的举动。面壁者被赋予空前的、不受任何法律监督的权利，甚至被赋予欺骗国际社会的自由，这违背了人类社会最基本的道德和法律准则。在面壁计划的执行过程中，大量的战略资源被没有意义的消耗。面壁者弗雷德里克·泰勒的量子舰队计划已被证明没有任何战略意义，而面壁者雷迪亚兹的水星坠落连锁反应计划，即使以目前人类的能力也根本无法实现。同时，这2个计划都是犯罪。泰勒企图攻击并消灭地球舰队，雷迪亚兹的企图则更加邪恶，竟然把整个地球生命世界作为人质。另外2位面壁者也同样令人失望。面壁者西恩斯的思维提升计划目前还没有暴露出其真实的战略意图，但其初步阶段的成果——思想钢印在太空军中的使用也是犯罪。它严重地侵犯了思想自由，而后者是人类文明存在和进步的基础。至于面壁者罗辑，他先是不负责任地用公共资源为自己营造享乐生活，其后又以可笑的神秘主义举动哗众取宠。我们认为，随着人类力量的决定性增强和对战争主动权的把握，面壁计划已经没有意义。现在是结束这一历史遗留问题的合适时间。我们建议舰队联席会议立刻终止面壁计划，同时废除联合国面壁法案，特此提交本提案。主席把提案文本缓缓放下，扫视了一下会场。现在开始对太阳系舰队联席会议649号提案进行表决。所有的代表都举起了手。这个时代的表决方式仍是这么原始。有工作人员在会场中穿行，郑重地核实着表决票数。当他们把汇总结果提交主席时，主席宣布649号提案获得全票通过，并从此时开始生效。主席抬起头来，罗辑不知道他是不是在看自己或西恩斯。
同185年前那次远程参加听证会一样，罗辑仍然不知道自己和西恩斯的影像在会场的什么位置显示。现在，面壁计划已经终止，同时废除联合国面壁法案。我代表太阳系舰队联席会议，通知面壁者比尔·西恩斯和面壁者罗辑，你们的面壁者身份已经终止。由联合国面壁法案赋予你们的一切与面壁计划有关的特权以及相应的法律豁免权都不再有效，你们将恢复自己所在国家的普通公民身份。主席宣布会议结束。Jonathan 站起身来，关掉了全息图像，也关掉了罗辑长达2个世纪的噩梦。罗辑博士，据我所知，这正是您想要的结果。Jonathan 微笑着对罗辑说：“是的，正是我想要的。谢谢您，特派员先生，也谢谢舰队联席会议。”恢复了我的普通人身份，罗辑以发自内心的真诚说。会议很简短，就是提案表决。我已被授权同您谈更具体的事项。您可以先谈自己最关心的事儿。我的妻子和孩子呢？罗辑迫不及待地问出了苏醒后一直折磨他的问题。事实上，他在会议开始前刚见到 Jonathan 时就想问他：“请您放心，他们都很好，都在冬眠中。我会给您他们的资料，您可以随时申请苏醒他们。”谢谢，谢谢。罗辑的眼眶又湿润了，他再次有了那种来到天堂的感觉。不过，罗辑博士，我有一个个人建议。Jonathan 在沙发上向罗辑靠近了些，说：“作为冬眠者，适应这个时代的生活并不容易。我建议您自己的生活稳定下来之后，再苏醒他们。联合国支付的费用还可以再维持他们230年的冬眠时间。那我个人到外面怎么生活呢？”对罗辑的这个问题，特派员一笑置之。这个您不用担心，可能对时代不适应，但生活没有问题。在这个时代，社会福利很完善，一个人即使什么都不做，也能过相当舒适的生活。您过去工作时的大学现在还在，就在这个城市，他们答应考虑您的工作问题，过后他们会与您联系的。罗辑突然想到了一件事，这几乎让他打了一个寒战。我出去后的安全问题呢？ ETO 一直想杀我。ETO Jonathan 大笑起来。地球三体组织早在1个世纪前就已被完全剿灭，现代世界已经没有他们存在的社会基础。当然，有这种思想倾向的人还是存在的，但已经不可能形成组织了。您在外部世界是绝对安全的。临别时， Jonathan 放下了官员的姿态，他的西装也闪耀起来，映出了夸张变形的星空。他笑着对罗辑说：“博士，在我见过的所有历史人物中，您是最幽默的。咒语，对星星的咒语。”罗辑独自一人站在接待室中，寂静中细细咀嚼着眼前的现实。在做了2个世纪的救世主之后，他终于变回到普通人了。新生活在他的面前展开。你变成普通人了，老弟。
罗辑的思想被一个粗哑的声音大声说出。他回头一看，史强走了进来。我听刚离开的那小子说的。